金手指竟然只是无限白粥，这有什么用啊？恶表遍地。喂，孩子，慢点儿，还有很多。失周，官人失周了，给我一口，求求你！柴粥，别急，都有。何处狂徒，竟敢在此私设粥棚，聚众闹事！哼，尔等刁民竟敢哄抢，此人私自赈灾，已犯律法，给我拿下！大人，我是在救人，他们快饿死了。我看你是妖言惑众，施庸妖法，聚拢流民，意欲何为？莫非想造反不成？求大人明鉴。我看是收买人心吧。寻常人家哪来这许多白粥？你施粥的米从何而来？怎么办？总不至于说自己是穿越来的，自带无限粥锅了。那好，私自赈灾，聚拢流民，行迹可疑，按律当杖责50。1、2、3、4。救人也有错吗？金手指，无限白粥，在这冰冷的律法和暴力面前，可笑的像是个拙劣的笑话。私自赈灾是违反律法的，那么，如果不是赈灾呢？如果不是粥呢？还缺些道具，朱砂是别想了。道长，行好，给口吃的吧。福生无量天尊，贫道云游至此，身无长物，只有清水一锅，与众生结个善缘。粥是白粥。老人家，你看错了，哪来的粥啊？私自赈灾是违反律法的，这话可不敢乱说啊。此乃贫道以三昧真火煅烧的符水，内含天尊法力，可暂缓积习之苦。您再好好看看，这是什么？符水，真有道长在此施符水。此乃符水，非粥也，慎言律法。道长功德无量，天尊保佑，您这大恩大为报啊！我等日后日子好了，一定给您立长生牌位，早晚一炷香，求天尊保佑您仙福永享。对，请道长留下尊位号，我等也好日夜供奉。不必了，贫道云游四方，随缘而行。道长慈悲，救苦救难，这等恩德岂能无号？不如就叫大贤良师吧。苍天已死，皇天当立，位在甲子，天下大吉。原来我竟然是张角。贤师，您就是我们的大贤良师，求贤师带领我们寻一条活路吧。求大贤良师带领？如何带领？带领他们去冲击县府，去攻打郡城，然后像历史上记载的那样，被皇甫双诸学们轻易碾碎，化为史书上冰冷的数字和后人谈论的农民起义的局限性。如果我拒绝，意味着立刻失去与这群难民们刚刚建立的脆弱信任，他们会瞬间堕入绝望，甚至可能因为失望而转化为愤怒。但我更不能轻易答应，一旦扛起这面旗，就再也不可能回头。等待我的将是比50大板残酷无数倍的命运。我必须争取时间，必须更深入地理解这个时代，必须找到或许能不同于历史上张角的那条路。天尊垂怜赐下法旨，然时机未至，皇天未显，无需静修感悟天意，尔等可暂居此地，互济互助。每日此时，吾会在此祈福水，暂解饥渴。谨遵先师法旨，谨遵法旨。光靠施粥根本无法从根本上解决问题。如今流民越聚越多，粮食压力越来越大。虽然我的粥是无限的，
但锅和分发能力是有限的，而且如此显眼的一个流民聚集点，迟早会再次引来官府的注意。下一次恐怕就不是50大板能了事的了。我还需要土地，需要种子，需要安全的住所，需要能够自保的力量，但这些都不是无限白粥能够直接变出来的。孙老，有事但说无妨。县师，大家心里都没底。浮水虽好，可终究不是长久之计。眼看天气要转凉，这窝棚挡住风寒，而且总有些人手脚不干净，为了一口吃的偷抢殴斗之事。还有，近来有些生面孔混进来，不像逃荒的，倒像是探子。是官府，还是其他势力的？孙老，你可知这副偏僻可有用，又能稍作防守上古皇帝？往南30里，好像有一处叫野人谷的地方，听说地势险要，里面好像还有条小溪，只是听说有瘴气，还有狼虫虎豹，没人敢去。野人谷。看来是时候要开始考虑转移，考虑建立一个更隐蔽、更可持续的基地。皇天，如果这就是你要我走的道路，此地非久留之所，官府的眼线或许在左近。往南30里，有一处名画野人谷的地方，或可暂避。我需亲自前往查探。往返需2、3日。县师不可，您万金之躯怎能亲涉险地？况且山中瘴郁猛兽，我必须去，唯有亲眼所见，方能决断。我不在其间，浮水之事，我提前将大量白粥变出，冷却后切成块状，称之为固形符或干粮符。你们每日定量分发，只需用热水化开即可食用。老汉记下了。虽然口感味道差了许多，但至少能维持生存。切记，此乃天尊所赐法食，非凡物，不可多食。亦不可私藏，心诚则灵。留下吃食和钱财。此乃天尊法旨，此尔等食，速速退去。走。县师，那真是法旨？是能活命的东西罢了。快走吧。瘴气，仔细蒙住。地方虽险，可这瘴气多聚集在低洼背风之处，而靠近溪流上游地势稍高且通风的地方，空气则清新不少。若能清理出那片高地，沿溪居住，或许能避开大部分瘴气。小心，溪水可用，岩壁可用，只需守住隘口便是。什么人？难道要死在这里？死在这荒无人烟的山谷，和这些可能是未来邻居的人自相残杀？不，我们不是敌人，我们是逃难来的，我们有粮食可以分给你们，吃的是吃的。看来这些人也是活不下去逃进山的，靠打猎采集为生，时常挨饿，也对谷中的瘴气无可奈何，死了不少人。我们有很多这样的食物，外面还有更多人想进来一起住，可以分享食物。看来那片高地可以住，低处不行。县师，那些人信不过，真要带大家进来，得防着。人心有时比瘴疠和猛兽更难测。先师，您可回来了，出事了！怎么回事？有人偷藏法食，被发现了还不认，煽动了好几个人闹事，说先师您用妖法骗人，那根本不是符水，分明就是刷锅水。去看看。老不死的，藏起来想独吞，什么狗屁法食，就是粥，老子尝过了，就是米味儿。那妖道肯定把粮食都藏起来了，用这点玩意儿糊弄我们，把他交出来，把粮食交出来！你们在找我？妖道，你来的正好，说，你把真的粮食藏哪儿了？用这些破玩意儿糊弄鬼呢？这分明就是粥！看，大家看，这不是粥是什么？哪来的什么狗屁符水？他就是个骗子！贫道曾言，此乃天尊所赐法食，非凡间米粮。心诚者食之可活命，其贪念怀叵测者食之，则遭天谴。放屁！什么天谴？老子现在就吃了它，看他有什么天谴！不能让他得逞。一旦符水只是普通粥的认知被坐实，那我之前所有的努力，所有的伪装，都将瞬间崩塌。等待我的将是比上次更悲惨的下场。冥顽不灵，天尊法旨，岂容亵渎！你看你手中是何物？
虫，有虫！是妖法，他真的下了咒！天谴，是天谴！贪念炽盛，亵渎法时，邪虫实体，此乃小成。若再执迷不悟，仙师饶命！仙师饶命！是小人猪油蒙了心，小人再也不敢了。求仙师收回法术，饶小人一命。饥荒之年，生死一线，天尊垂怜赐下法时，非为让你等争抢斗狠，滋生恶念。今日之事，皆因贪欲而起，罚你等几人3日之内不得领取法时，以儆效尤。若再有下次，休怪天尊无情。仙师，今日真是……若非仙师法术玄妙，今日恐难收场。仙师，那虫子非常之时行非常之法，人心若鬼，有时需借鬼神之名以镇之。属下明白。仙师，又是好几个娃，不是饿的，是虚的，喂粥水也吐，眼看就若是有些米汤面糊，或是能找些羊奶马奶。仙师像是伤了内腹，又染了风寒，痰壅气倒。若有好药，或能一救。可现在，仙师，求求您救救我爹吧！您法力无边，求您施展仙法救我爹一命！仙师爸爸慈悲啊！我能做什么？我的法力只有白粥，不懂医术，更没有药材。拒绝。看着这个老人死去，那刚刚建立的危险将瞬间崩塌。答应，我又能如何救？是，若实在无法，或可再求些符水，或许天尊。又是符水。画什么？画什么能救命？扶起来。连仙师都不行了。原来这就是张教的符水咒说以疗病。现在看来，他治不好病，救不了命。他只是在人饿死之前，给一个体面的借口，需将最善变、最不可靠的东西厚葬吧。仙师，这不是您的错。我知道，但我利用了他们的相信，而我给不了他们真正需要的。孙老汉说的对，这不是长久之计。野人谷必须去，哪怕有瘴气、有野人，也比在这里眼睁睁看着他们要么死于疾病，要么死于律法，要么死于彼此争斗要好。去，悄悄将孙老汉和李郎中叫来，收拾东西，能带的都带上，通知下去，明日寅时动身前往新地。只说天尊起誓，此地气数已尽，需前往福地。若有不愿者，这天寒地冻的，托一决，去准备吧。天尊启示，此地气数已尽，需前往福地。若有不愿者，不必强求。先生，五哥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火把，是官兵把我们围住了。先师，怎么办？跟他们拼了，杀一个够本！不可！妖人乱民听着，尔等最坏的担心，终究还是来了。惑人心，建议查明，速交出妖道，束手就擒，可免尔等一死，否则格杀勿论。拼死不过数十青壮，这里大多是老弱妇孺，那是送死，硬抗绝对死路一条，必须拖延时间，必须制造混乱。孙老，你带几个信得过的人，立刻把所有的法师都扔进那口锅里，快去！帮我带你的人尽可能多收集枯石干草，堆在营地四周，尤其是上风口。在前面点火。李郎中，安抚妇孺，让他们尽量趴下，躲到窝棚后面。妖道，你终于肯出来了，还不跪下受缚！浮生无量天尊，不知将军深夜率众至此所为何事？惊扰了贫道清修，亦吓坏了这些苦命的百姓。清修妖言惑众，聚拢流民，私设粥厂，不是图谋不轨是什么？少废话，拿下！将军且慢，将军说我聚众，请看，皆是扶老携幼、掩眼待毙之人，
何来众可惧？说我私设州场，更是无稽之谈。贫道乃出家之人，见此人间惨状，于心不忍，在此设坛祈福，以符水暂缓众生饥渴，此乃功德，何罪之有？将军不分青红白白，便要格杀这些手无寸铁的苦难人，岂不怕有伤天和，折损阴德？动手！王武，天火，前信重重，护持法坛，天尊降怒，烈焰焚血。跟狗官拼了！保护剑士！秦不贵，别快，剑士出了！反了，给我杀！停手！都停手！剑士，快走，后山，从后山走！跟上！歇一下，我没事，得尽快到野人谷。天亮了，官兵可能会搜山。我们逃难来这里躲一躲，没有恶意。出来！仙师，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王武，你觉得那黄金为何要反？活不下去了吧？官府不给活路，豪强欺压，像赵四那样的人会越来越多，要么等死，要么拼命。是啊，活不下去，我们不能一直躲在这里，靠别人的施舍和这点粥苟活。外面还有更多像我们之前一样的人，他们需要一条活路。野人谷不应该只是一个避难所。仙师的意思是，我们需要把这里变成一个真正能活下去的地方，能种地，能打猎，能自卫，能让更多的人有尊严地活下来。严首领，我有2个想法，我们可以制作更好的渔具，提高捕鱼效率，同时在高地区尝试开垦土地，种植粮食。渔猎是我们祖祖辈辈传下来的方式，可收获都是石头，到处都岂有种，能种出什么东西来？我明白你的顾虑，你说的这些我们不是没想过，但最终都失败了。我知道。王武，你带几个人，按照我画的这个样子，用藤蔓和柔韧的枝条试着编几个鱼笼。孙老，您带几个身体稍微恢复些的人，去高地上清理碎石，收集腐叶和溪边的淤泥，堆出几块小田来做试验。仙师，成了！我们昨天放在回水湾的那个鱼笼，今天拉上来一看，里面困了3、4条巴掌大的鱼，比用树枝扎的好用多了。真能抓到斗鱼！严首领，我现在就把制作方法交给你们，这2个编好的鱼笼，你们先拿去用。去，把我们最好的藤条和枝条都拿来，送给仙师。是。仙师，这几粒豆子金贵得很，这地这么贫瘠，能长出来吗？不知道，但总得试试。在这片瘴瘴之地，种下一颗名为黄天的种子。仙师，不好了，李郎中病倒了，怎么回事？我去瘴气边缘辨认草药，回来就发烧了，是瘴霉。这是邪灵附身了，快离远点儿！仙师，我知道这病没得治，白粥救不了命，规矩挡不了病，我还能做什么？再次焚烧符纸，祈求那虚无缥缈的天尊。仙师，属下你们守着窝脖口，不要让任何人进来。不要再吃白粥了，药退烧、解毒、治疗疟疾。这是粥，怎么带着一点青涩，还有草木的味道？我的能力似乎发生了一丝变化，是因为这次我强烈的意愿和精锐的意念指向，还是因为这山谷本身有什么特殊？仙师，李郎中他活过来了！仙师竟然连可怕的瘴蜜都能治，莫非我的能力并非一成不变？我们愿意更深入的合作，甚至依附。仙师，我们成功了。仙师，这几天又有10几个逃难的人来了，都是听说您能施符水治病，慕名而来的。这里面有个铁匠学徒叫张铁，有个劳农姓陈，还有个落魄书生叫李文。好，张铁，你带着人改进我们的工具，看看能不能做出更坚固的东西。陈老张，农事就拜托您了，多指点指点大家。仙师放心，老汉定当尽心。李文，
你帮孙老记录名册和物资，以后还要教孩子们认字。学生遵命。是贤师，我一定尽力。贤师放心，种地的事包在我身上。好，贤师，我的伤已经全好了。我选了几个身强力壮的青年，正在教他们用木矛和警戒。隘口也设了瞭望点和陷阱。贤师，您看，结豆子了，真的结豆子了。太好了，虽然不多，但这是我们在这片土地上第一次收获自己种的粮食。诸位，今日我们所获虽微不足道，却证明了一件事：这山谷能活人，但仅靠于此远远不够。我们需要更多的土地，需要种子，需要铁器，需要药品，需要更多的人力。严守领的人熟悉山林，王武的人负责警戒和探索，孙老和李当中管理内务，张铁匠尝试造气，陈老丈负责农业，各司其职，方能长久。然而山谷虽好，终非世外桃源，官府视我等如眼中钉，迟早会有找上门来的一天。我们需有所准备。贤师的意思是，我们需要了解外面的消息，需要知道官兵动向，需要知道哪里有无主的流民可吸纳，需要知道或许哪里能换来我们急需的盐铁种子。属下愿往。我也派2个最熟悉山路的族人跟王大哥一起去，务必谨慎，安全第一。我等在此，非为称王称霸，只求一线生机。若势不可为，速速退回。王武他们回来了。先生，外面全乱了。巨鹿那边出了个真正的大贤良师，叫张角。他麾下人马打着黄金旗号，号称苍天已死，黄天当立，已经攻下了好几座县城。官兵和他们杀得天昏地暗，到处都在死人，烽烟遍地。历史的车轮终究还是滚滚碾来了。还有各地州郡都在悬赏妖道张角及其同党。我们之前三岔口的事情，好像也被算在了黄金余闹头上。附近州县都在严查，听说有一路官兵正在朝我们这个方向倾角流寇。黄金已起，官兵将至，这野人谷的安宁到头了。敲响警钟，所有人准备迎敌。快起来，到隘口！慌什么？能拿家伙的跟我上隘口！妇孺老弱躲到西居室后面去，快！孙老，带人把所有的法师和清水搬到后面去。李郎中，准备好伤药，快！快，用之前准备好的10块木桩堵塞通道。弓，他们有弓！低头找掩护。先师，怎么办？他们攻上来，我们肯定守不住。硬守，绝对是死路一条。怎么办？王武，带几个人用最快速度从侧面绕下去到他们后面，不要硬拼，大声鼓噪扔石头制造动静，吸引他们注意。其他人把能烧的东西都搬过来，枯枝、干草、破布堆在隘口里面，快！后面有埋伏，中计了！就是现在，泼出去！有法！我的眼睛！有法！我的眼睛！扔石头，砸！快跑！撤退！快撤退！有妖法！我们赢了！仙师万岁！天尊庇佑！仙师，我们守住了，清点伤亡，加固防御，他们可能还会回来。苍天已死，这是黄金的口号。外面的世道、皇帝、官府、豪强，他们的天已经死了。他们不给咱们活路，但咱们不能死。咱们在这谷里流了汗，流了血，种下了这点豆子，这就是咱们的天，是咱们自己挣来的活路。从今日起，这谷不叫野人谷，就叫黄天谷。我们的规矩就是黄天的规矩，我们的活路就是黄天给的活路。凡入此谷者，皆黄天子民，互助共生，共抗外敌。黄天谷，先师良师，大贤良师。这一刻起，我再也无法回头。从今天起，
我们这个山谷就叫黄天谷。仙师，清点完了，我们这边战死3人，受伤8人，其中2个伤得很重。李郎中带着几个妇人正在照料，草药已经快用完了。官兵那边留下了5具尸体，还有7把断刀、3把长矛，以及一副完好的皮甲，就这些了。把战死的兄弟好好安葬。皮甲我已经给隘口最高处的瞭望哨了，他看得最远，最需要防护。你那边怎么样？我已经让黄天力士们加倍训练，另外所有人轮班加固隘口，正在挖更多的陷坑、埋尖木、做巨马，至少要让官兵再来的时候付不出上次那样小的代价。辛苦了。仙师，您看，我们沿着溪流往上又开了12块梯田，就是种子实在太少了，只能到处挖那些看着能吃的野草根、野快增，试着种下去。那几株豆子，大家都当成宝贝一样，每天都有人过来看看，长了几片叶子，开了几朵花，比照看自己孩子还上心。陈老赵，从今天起，您就是我们黄天谷的农师，所有农事都由您说了算。粮食是我们的命根子。仙师放心，老臣就是拼了这条老命，也一定让大家能吃上自己种的粮食。仙师，您看，这把锄头比之前的结实多了，我把那些缴获的破刀断锤都熔了，一点点锻打出来的。很好，有了好工具，看口土地就能快很多，还能做更多的矛头镰刀吗？能，就是铁料太少了。我每天都带着人在山谷里转，看看能不能找到铁矿石。要是能找到铁矿，我们就不用这么紧巴巴的了。注意安全。仙师，这是这10天的物资账目，每日消耗法石3斗7升，收获渔获52条，野菜127斤，损坏锄头2把，镰刀1把，新增流民4人，都是从南边逃难过来的。是啊，现在每天都有人听说我们黄天谷有仙师庇护，能吃饱饭，冒着危险找过来。李文先生来了之后，账目清楚多了，比我之前用绳子打结强100倍。做得好，这些记录很重要，以后我们的人会越来越多，必须要有规矩。仙师，这是给您的猎物。言，谢谢你。明天开始，让你的族人也跟着陈老张学种地吧。渔猎不稳定，学会种地，以后就不会饿肚子了。我也会让王武教你们做更好的鱼龙。以后核心议事你也一起来，我们是一家人了。以后分配法石，你们部落和我们一样，按人头分，老人和孩子多分半分。我们听仙师的。仙师，出事了！一个新来的流民孩子偷了盐部落晾晒的3块肉干，被他们抓住了，差点打起来。我把人拉开了，孩子被他爹打得半死。人没事吧？皮外伤，但两边的人都憋着气。流民说他们小气，几块肉干而已。盐的人说我们的人手脚不干净，是贼。把两边的家长和首领都叫过来，偷东西不对要罚，但打人也不对，也要道歉。以后再有这种事，先找孙老汉或者我，不许私自动手。告诉所有人，在黄天谷没有流民和野人之分，只有黄天谷的人。谁再敢挑事儿，不管是谁，一律逐出山谷。是。无限白舟的能力依旧是最高机密，但也成了最大的悬疑。每日汲取符水的仪式变得更加庄重和神秘，越来越多的人相信我真有沟通天地无中生有的仙法。这种信仰带来了凝聚力，也带来了距离感。甚至孙老汉、李郎中看我时，眼神都多了几分敬畏疏离，而非最初的亲近。我曾尝试了多次那种带有一丝药性的清粥，可每次都失败了。仙师，盐快没了，能自己熬吗？附近并未发现盐泉或盐矿，即便有，熬制也需大量柴火和特殊器具，非我等所能。外出交易、抢夺成了唯二的选择，无论哪个都意味着巨大的风险。仙师，我们在例行巡逻中，于山谷另一侧更加偏僻、瘴气浓郁的裂隙深处，那人衣衫褴褛，瘦得只剩骨架，浑身布满污垢和奇怪的瘴气，蜷缩在一个狭小的石洞里，气息严阴。洞壁上还身边散落着几片打磨过的龟青架和几根烧焦的细木蒿，像是一个巫卜。仙师，身体极度虚弱，瘴气入体又久未进食，能活到现在已是奇迹。尽力救吧。他说什么？他说什么？在他们那个土语之人反复说的冲内词，意思是鬼谷，或者更准确的说，沟通鬼神之谷。在我们的古老传说里，这片山脉深处有一个能连接阴阳、预知祸福的神秘之地，由强大的巫师守护，凡人难以靠近。难道这人看出什么了？看出我能力的异常，还是仅仅因为谷中近日的变化和我刻意营造的神秘气氛？你是谁？从哪里来？谁？仙师，看此物像是占卜用的贮草和龟甲，此人莫非是……
厮杀指向心脏，这是在预言黄天谷将有大难，血流成河，还是另有所指？这个意外闯入者究竟是真的窥见了天机，还是一个故弄玄虚的疯子？他的到来对刚刚站脚跟的黄天谷是福是祸？看来暗流愈发汹涌了，不能让一个来历不明的疯话动摇军心。李郎中，他交给你好生看管。是。如今断言后，劳力抱怨浑身乏力，接着有人出现轻微浮肿，训练中的黄天之士们体力明显下降，动作变得迟滞，必须搞到眼。要么换，要么抢。如何换？我们有什么？除了法石，别无长物。难道用舟去换？这显然行不通。白舟无法长途运输，更极易暴露山谷秘密。附近最大的集镇是60里外的黑石寨。黑石寨那里有市集，偶尔有关外来的商队，或许有盐，但路途遥远，且必经之路上有座官兵哨卡，盘查甚严。往东70里有一处小军屯，听说是个转运粮草的中转站，或许屯有盐，但守卫不少，有木闸箭楼。不能硬抢军屯，我们实力未足，一旦硬攻，即便得手，也必招致大军围剿，黄天谷顷刻覆灭。如何智取？唯有智取黑石寨。我们需要一个身份，需要能换取盐的东西。张将头，我们能拿出什么？先师，咱们打制的多是农具和粗陋兵器，自己用尚且勉强，恐怕都入不了商队伐木，除非能用那天铁。天铁就是这些官造兵器的铁料，比咱们自己炼的生铁好上太多。若是能熔了重成几把像样的腰刀或箭头，或许能值些价钱。但数量太少，那就需要更多天铁。王武，带人再探官兵溃败的那条山路，仔细搜寻，或许还有遗落。得令。严首领，你的人熟悉山林，可否在周边寻找是否有古战场遗迹之类的地方，看看有没有锈蚀的古代兵器？即便如此，恐怕也不够换取全谷所需的盐。再加上皮货，组织人手，加大渔猎。陈老丈，带人多采集些山珍野果，品相好的一并带上。那谁去？我亲自去。不可！谷主乃一谷之主，万金之躯，岂可轻涉险地？正是因为我是一谷之主，无人比我更懂权衡，无人比我更清楚我们需要什么，能付出什么。况且有些局面，或需鬼谷之名，方能应对。属下愿率力士护卫仙师前往。好，必誓死护卫仙师周全。你挑选5名最精锐的力士，严首领派2名最熟悉路径的向导。好，我们轻装简行，伪装成入山采药猎户，伺机交易，速去速回。我要出谷了，为了盐，你说大凶，是指这次出行，还是指别的？内外，内外，内凶外凶，还是内外皆凶？前辈，前辈。仙师，万事小心。这是备用的伤药和驱瘴丸。是我家。不能从这儿过，从这儿绕，多走1天，能直接到黑石寨后山。记住，我们是西山里的猎户，采到些老参，换盐和铁器。少说话，看我眼色行事。听说了吗？巨鹿那边打得凶嘞，官兵好像吃了亏。嘘，小声点，不要命了。不过这粮价又涨了，盐更是贵得惊人。哎，这世道啥时候是个头？听说北边又闹瘟疫了，死的人都没人买。哟，皮子不错，这铁器看着也还行，哪来的？老林子里打的，祖传的手艺打的。走了。你们先带人去打听盐铺和铁匠铺的位置。那好像是青糙，不会错。虽然干枯变形，但那独特的形态和色泽，与我记忆中治疗疟疾的神药青糙素的原植物极其相似。李郎中的瘴疟，盐部落族人对瘴气的恐惧。老板，这个怎么卖？驱蚊的草料，2个铜子1捆。你要这玩意儿后山多的是，没啥用。哦，闻着倒有些特别，我都要了。仙师，打听清楚了，寨里只有1家盐铺，
是寨主小舅子开的，烟价高得吓人，而且看人下菜碟，生面孔压价压得很。铁匠铺倒有2家，收铁器，但价格也给不高。先去铁匠铺。我看看，刀口还行，就是这锻造手法糙了点，这些最多这个数。您给个公道价，日后山里得了好皮货、好山珍，定先往您这儿送。行，看你们是实诚人，就这个价。掌柜的，寨里近来可有什么新鲜事儿？我们久在山里，消息闭塞。听说最近又有一批流民从北边逃过来了。是啊，多亏寨主威名，保一方平安。不知寨主是？我们寨主姓赵，赵黑狮，那可是条好汉，早年也……罢了，你们换完东西早些走吧。近来寨里盘查的紧，生面孔不宜久留。买什么？掌柜的，买盐。粗盐还是细盐？粗盐50文一斤，细盐100文。什么50文一斤？上个月不才20文吗？这涨得太离谱了。嫌贵别买啊！现在兵荒马乱的，盐能运进来就不错了。过几天说不定还得涨，爱买不买。我们买粗盐，这是1贯钱，给我们称20斤。不行，你们这钱不行。怎么不行？这都是官府铸造的铜钱。你看这枚缺了个角，这枚成色不好，铜太少，还有这几枚磨损的太厉害了。这样的钱我们不收。胡说八道！这些钱在别的地方都能用，怎么到你这儿就不行了？别的地方是别的地方，我们盐铺就这规矩，要么换好钱来，要么这些钱只能按8成算。8成，那我们只能买16斤了。16斤就不错了，要不要？不要就赶紧走，别耽误我做生意。好，就按你说的，称吧。掌柜的，你这秤不对吧？明显不够16斤。怎么不够？我这秤是官府校准的，准得很。你懂不懂秤啊？不懂别瞎说。你这秤砣都压到最外面了，最多只有12斤，你克扣斤两。你说谁克扣斤两？买不起就别买，滚出去！再敢胡说八道，我叫官差来抓你们这些黄疖余囊！把盐给我们。我们走。欺人太甚！这点盐确实是杯水车薪，难道真要冒险去抢那处小军屯？让开！让开！又是哪个不开眼得罪赵阎王的？听说是个外边来的书生，想在寨里宣扬什么黄天之道，被逮住了。找死啊！这是。1、2、3，竟然是那个小丽，她怎么会在这里？还成了宣扬黄天之道的囚犯？他为何会在此？他宣扬黄天之道是真心投奔，还是另有所图？他是如何知道我可能在此处的？还是巧合？王旭认得我，一旦王旭开口招供，我以及整个黄天谷都将面临灭顶之灾。救人还是立刻撤离？仙师，您怎么了？那人，跟上他们，弄清楚他们把他关在哪里，小心不要暴露。无论他是敌是友，他知道我底细，绝不能留在黑石寨的人手里。打听清楚了，寨子西边有个石屋，原是仓库，现在当了牢房，守卫4个，2个在门口，2个在里面，换岗在此时。王旭关在里面，8九不离10，看到寨丁送饭进去。救风险极大，一旦暴露，全队乃至整个黄天谷都可能被牵连。不救，王旭一旦熬心不过招认出我，后果同样不敢设想。此事动手，王武，你带2人解决门口守卫，要快要安静。我带1人进去救人，其余人在外接应。若有变故，以哨声为号，立刻撤离，不必管我们。仙师，太危险，我去救人。你目标太大，容易惊动更多人。我身形更像寻常寨民，或许能蒙混片刻。这是命令。属下遵命。换岗这么早，催命啊！又要用刑吗？来吧，我什么都不会说。王旭兄，是我，是你怎么会？快走！这是个圈套，他们故意放松守卫，就是想调出你的同党。果然。要走一起走，告诉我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还宣扬黄天？
我放你走后，心中不安，又钦佩你为人，便辞了差事，想寻你。后来听闻三岔口反案，官府定性为黄间妖人作乱，我不信你会是乱党。一路打听，隐约听说这黑石寨附近有浮水救人的传闻，便想来碰碰运气。谁知刚试探着问了几句，就被当作黄金细作抓了起来。他们逼问我你的下落，我抵死未言，但他们似乎认定我知道些什么，故意设局。暴露了，冲出去！果然钓到大鱼了，都给老子拿下，死活不论，护住仙师！走水了，两旁走水了，快救火啊！冲！是那个卜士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火是他放的。愣着干什么？不想死就跟上！你们到底是谁？我们是黄天谷的人。快抬进去李郎中！黑石寨的火光，突如其来的埋伏，惨烈的厮杀，还有王旭，他竟然真的找来了，是为了义气，还是其他？那个卜者，他怎么会出现在黑石寨？火真是他放的，他为什么要帮我们？他那内外凶兆，难道是指黑石寨之行？仙师，伤亡清点出来了，折了3个兄弟，都是好手，其余人皆带伤，换回的盐只够10天之用，代价太惨重了。3名精心培养的力士，换来的却只是杯水车薪的盐。王旭如何？李郎中在看，多是皮肉伤和虚弱，休养些时日，应无大碍。仙师，此人信得过吗？他毕竟是官府出身。我不知道，但他若想害我们，在黑石寨大可直接招供，先治好他，严加看管，我自有合计。李郎中人呢？让他立刻过来。你看看这个，此物名为青操，你可知晓？或许对障门有效。青操，属下似乎在某本残卷上见过此名，记载模糊，只说其气心寒，主杀虫，治恶疮，并未提及障妹啊。是，将其捣碎，或用冷水浸泡，取汁液给病患服用。记住，不可斟煮。属下遵命，这就去试。盐只换来这些，但此番也并非全无收获。第一，我们确认了外界局势更加混乱，官兵与黄金大战无暇他顾，短期内大规模围剿我们的可能性降低。第二，我们找到了或许能治瘴疟的青草。第三，我们带回了王旭，他与我有旧恩，此次亦因我受累，但其心难测，需观察些时日。盐终究是大问题，10天后怎么办？还能怎么办？要么再冒险出去换，要么就只能打军屯的主意了。不可，军屯守备森严，我们刚经历恶战，力士折损，怎能再动刀兵？那难道等着大家浑身无力，任人宰割吗？盐要解决，但不能再硬来。王须久在官府，熟悉衙署运作和军屯规矩，或许他有不同的法子。仙师是想用他？是用他的脑子，不是用他的人。待他伤好些，我自会去问他。眼下还有一事，我怀疑黑石寨之事并非结束。那寨主赵黑师吃了这么大亏，死了人手，岂会善罢甘休？暗中使绊，散布谣言，勾结官兵，借刀杀人，此乃外患。而内部，那卜者所言内外凶兆，不得不防。新老古民之间，盐部落与我们之间，历经恶战后的恐惧与疲惫，盐荒带来的焦虑，皆是隐患。若此时再有人暗中煽动，或是有细作混入，从今日起，隘口守备再加1倍。王五，你的黄天图示要日夜巡查，不仅防外，也要留意谷内任何异常动静。孙老，分配物资更要公允，若有怨言，及时上报。严首领，约束好你的族人，若有冲突，即刻来报我，不得私斗。王旭兄，感觉如何？多谢仙师救命之恩，在下惭愧。黑石寨中多谢你出言警示，现在可能告诉我，你为何执意寻我，又为何提及黄天？当初放你走，是因觉得你心存人念，非大奸大恶之徒。后来听闻三岔口惨案，官府文书将你描绘成十恶不赦的妖道，我不信。此去立旨，一是心中不安，二是也想看看这世道是否还有别的活法。一路行来，所见皆是恶殍遍地，官吏腐败，豪强横行，巨鹿张角登高一呼，应者云集。非因他真有撒豆成兵之能，是因这苍天
早已腐朽不堪，令人活不下去了。我至黑石寨附近，听闻有浮水救人的仙师，便疑是你。我想问问你，你那日的善心可还依旧？你这黄天与那张嚼的黄天可有不同？我的黄天不要改朝换代，不要尸山血海，只要在这谷中给这些无路可走的人一碗粥、一块田、一个能活下去的规矩。但现在我们遇到了难关，盐快断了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？我们也缺铁，缺药一切。外面有黑石寨这样的恶虎环伺，内部也人心浮动。王岁兄，你久在宫门，熟悉事情，依你看，我们这黄天该如何走下去？盐或有一法，可暂解燃眉之急，但需冒险。黑石寨盐价高昂，皆因盐铁官营层层盘剥。但我知道有一条隐秘小道可通邻郡，那里私盐泛滥，价格低廉许多。只是路途更远，且需经过几处险处。私盐，这确实是条路子。至于内部，仙师以浮水仙法聚拢人心，虽有效，然终非长久之计。一生一句，意义被煽动。譬如那西边石刻，可命那书生抄录多份，由识字的或许可称宣讲史，于众人劳作之余，宣讲规矩之用意，长成之缘由。再譬如组建黄天历，虽是良策，想袍皆应明文公示，以示公允，避免私心。王旭此人果然不凡，他对基层治理的理解远超这个时代大多数浑浑噩噩的官吏。此人若真心想助，无疑是雪中送炭；但若包藏祸心，其危害也将更大。王某已是无家可归之身，蒙仙师再次搭救，苟延残喘。所言若有一丝可用之处，但凭仙师驱策。若仙师不信，王某亦可即刻离去，绝不累及及黄天谷。王旭兄好生休养，你所言之事我会仔细斟酌。待你伤愈，谷中规矩宣讲之事，便劳你多费心了。必不负所托。这黄天之路，果然步步惊心。王旭的提议风险太大，需要对路径、接头人乃至王旭本人有更深的评估。你派出最机敏的向导，沿着王旭描述的那条隐秘小路进行前期勘探，不求抵达，只求确认路径存在并评估风险。是。今日叫你们三人来，正是为了明示规矩一事。孙老熟悉谷中大小事务，李文通文墨，王旭思路清晰，善言辞。你们三人合力，把西边的规矩用最浅白的话写清楚，每条都要讲明白，为什么这么定。仙师，您带回来的青草，我按照冷水进取的法子，尝试着给2个病情最重的、患有类似瘴魅症状的盐部落族人服用。几天后，那2人的寒热症状竟然真的明显减轻了。路是真的，但有狼群，更可怕的是有人熊。张哥他为了引开，人熊到底是什么？山匪，还是别的什么？仙师，完了，全完了，盐没了，一粒都没有了。我知道了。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，再练一组刺激。王大哥，实在没力气了，浑身发软，头也晕得厉害。又中了，这已经是第3个了。盐是力气的根本，没有盐，人就会浑身无力，身体浮肿，连走路都困难，更别说训练和干活了。仙师，梯田那边也不行，大家都没力气。今天一上午才开垦了半分地，照这个速，别说就种豆子了，连野菜都种不下去。仙师，不能再等了，再这样下去，不用官兵来打，我们自己就先垮了。是啊，已经有10几个老人和孩子出现了严重的浮肿和呕吐症状，再没有盐，不出3天就会有人饿死、病死。仙师，让我带一队人走私盐之路吧，我不怕死，只要能把盐带回来，怎么样都行。不行，太危险了，人熊和狼群还不知道有多厉害，万一你也出事了，谁来保卫黄天谷？那怎么办？难道就眼睁睁看着大家饿死吗？我去。仙师不可，您是黄天谷的主心骨，您不能去，要去也是我去。仙师王大哥，不好了！隘口瞭望哨发来了最高级别的警号，有大队人马正朝我们黄天谷过来。山里的朋友莫要放箭，我等乃地宫将军张宝麾下渡恶真人座前先锋，听闻此地有豪杰聚义，特来相投，供养黄天圣举。张宝，地宫将军，黄巾军，他们竟然找上门来了，是巧合，还是那卜者预言中的外患，以这种意想不到的方式应验了？接纳引狼入室，拒绝火并。
我们有能力挡住这近100人吗？其中还有不少看起来能战之者。黄天谷的黄天与张宝的黄天，终究要面对面了吗？地宫将军张宝麾下渡恶真人，张宝是张角的弟弟，在黄巾军中地位崇高。这渡恶真人又是何方神圣，竟能自成一部，还派出了先锋？贤师，怎么办？看样子不是善茬，若放进来，怕是请神容易送神难。戒备，问清来意。下方的朋友，我等亦是避祸山野的苦命人，在此结寨自保，只求一口吃食，并无意参与外界分领。诸位好意心领两管寡，恐难接待诸位豪杰，还请另寻他处吧。寨小两寡，朋友何必过谦？我等一路行来，早已听闻此间浮水仙师的善名，既能广施浮水，救济流民，岂会缺我等兄弟几口饭吃？莫非是瞧不起我的地宫将军的部下？还是说尔等这黄天是假的不成？仙师，他们这是要强闯。应拼是下策，或许可以拖延。诸位兄弟误会了，非是不愿，实是不能。近日寨中染了恶疾，恐传染诸位，这才闭门谢客。不如诸位先在寨外歇息，我等送上些符水聊表心意。待疫情过去，再议相聚之事，如何？恶疾巧得很，我家渡恶真人乃地宫将军亲封，精通符水医术，专治百病，正好可为尔等驱病饶灾。快打开寨门，迎我等进去。莫非尔等这恶疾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吗？这是不可力敌，亦不可放任其入谷核心。观其队形，虽号称先锋，实则更像溃兵与流民混杂，其首脑亦未必能完全掌控。或可准其部分人入内观摩符水，其余人暂驻寨外，期间或可寻机分化，探查其虚实。此计虽仍是冒险，但却是在绝境中争取主动的一线机会，将风险控制在隘口附近，避免其直入腹地，同时试探其底细。好，既然真人神通广大，我等也不敢再推辞。然寨内狭小，难以容纳所有兄弟，请头领与部分随从入内观摩符水，其余兄弟可在寨外休息，我等自会奉上饮食，如何？好，就依你所言。不过我至少要带20人进去。可20人还在可控范围内。你就是那位符水仙师，看着倒不像有3头6臂。乱世求生，些许微末伎俩，不足挂齿。不知头领如何称呼？那位渡恶真人又是哪位高人？某家姓胡，兄弟们给面子，叫声胡八脸，乃地宫将军座下首席法师，神通广大，能呼风唤雨，撒豆成兵。如今正率大军北上，广纳豪杰。你等在此小打小闹，能有甚出息？不如随我等共投真人，搏个封侯拜将。孙老，去端几碗符水来，给他们垫垫肚子。这就是所谓的符水。这20人虽然凶悍，但吃相狼狈，显然也是饥一顿饱一顿。装备更是杂乱，刀枪锈蚀，皮甲破损，与正规官兵相去甚远，更像是裹挟了大量流民的乌合之众。王旭的判断可能是对的，这更像是一股溃兵或地方性的黄金分支，打着张宝老的旗号扩张势力。先是这符水果然能保肚，不过光靠这个可养不起太多人吧？我看你这谷里也没多少存粮的样子。胡头领明鉴，确实艰难，所以才闭门自守，不敢招惹是非。哼，乱世之中想独善其身，做梦！要么被人吞了，要么就得出去吞别人。我看你这地方不错，易守难攻，不如这样，你我就此合为一家。你负责弄粮弄符水，我带兄弟们负责打杀，有渡恶真人做靠山，占了这方圆百里，岂不快活？要直接翻面吗？门外还有7、80人，还是虚与委蛇。先师，胡哥，外面又来了好多人，打着官军的旗号，已经把山下那帮人围住了。有埋伏，是你勾结官府，放屁！我们若勾结官府，还会让你们进来？先师，看清楚了，是郡里的官兵，人数不少，至少200人，带队的像是那个黑石寨的寨主赵黑山。赵黑山，他竟然勾结了官兵，尾随这伙黄金杀过来了。他是想来个1石2鸟，既能剿灭黄金余孽，又能顺便报复黄天谷。好个赵黑石，好个毒计！现在怎么办？帮着黄金打官兵，那是坐实了造反，与整个朝廷为敌。帮着官兵打黄金，赵黑山会放过他们吗？
只怕清算完黄金，下一个就是黄天谷。坐山观虎斗，无论哪边胜出，下一个目标都是黄天谷。那卜者的大凶预言，以这种最糟糕的方式彻底应验了，内外皆敌，真正的绝境。胡头领，如今你我皆在死地，想活命就信我一次。你想怎样？合兵，先击退山下官兵。什么？和你们这些没有选择，官兵若胜，你我都得死，唯有合力杀退他们，才有一线生机。我黄天谷熟悉地形，可从侧翼突击，你带你的人正面顶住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活路。好，就信你一次。若是耍花样，老子先剁了你！王五，开隘口，黄天力士随我出击。无论如何，必须杀出一条血路。为了身后这片刚刚有了点模样的黄天，杀光这些反贼！骑士，这样不行，官兵人太多了。擒贼先擒王。王旭兄，敢否再行险招？贤士吩咐。你即刻带几人向那赵黑石诈降，就说我等愿里应外合，助他剿灭胡八脸，只求他放过黄天谷，将他诱至前线。属下明白。赵寨主，莫再打了！我们愿助寨主剿灭黄金贼。尔等真愿降？千真万确，只求寨主信守承诺，事后放过我等股民。你们敢卖老子？哈哈，好，识时务者为俊杰。只要你们埋伏，就是现在！杀！保护寨主！多谢，彼此。胡头领，如何还能有什么打算？老子这点本钱都快打光了。回去找渡恶真人，怕是也没什么好果子吃。林仙师，你这地方不错，老子和这帮兄弟也没处去了。你若是不嫌弃，咱们就真和了吧。以后你说了算，老子给你当个先锋，如何？收留这批悍匪，无疑能极大增强谷中武力，尤其是经过实战检验的武力，风险巨大。但乱世之中，野性未必不能为用。可以，但既入我黄天谷，便须守我黄天谷的规矩，与股民一视同仁，有功则赏，有过则罚，可能做到。娘的，老子说话算话，以后这条命就卖给黄天谷了。谁不守规矩，老子第一个剁了他！快看，是眼！虽然不多，但足以暂解燃眉之急。更重要的是，那卜者再次出现了。多谢先生再次救命之恩。鬼谷凶兆未退，内外皆敌。沿部落的态度如何？那神秘的渡恶真人和张宝大军是否会报复？还有赵黑石，他逃了回去，岂会善罢甘休？这面旗能庇护他们多久？贤士都收敛好了，一共19位兄弟。都记下来了吗？名字、籍贯，家里还有什么人？记了，都刻在木垛上了。等以后太平了，我们给他们立块碑。仙师，缴获的物资清点完了，刀剑27把，大多还能用；皮甲15副，破的居多，得修补；长矛43支，箭矢不到100支，还有那袋盐找到了，沾了点血，但还能吃。另外，从官兵尸体上搜出了3袋干粮，都是粗粮。伤亡呢？黄天志士战死11人，重伤7个，轻伤不算，几乎折损了一半。盐部落的战士死了3个，普通股民在混战中被流言射死了5个。我胡三今日在此立誓，自今日起与黄天谷同生共死。先师指哪儿，我打哪儿。若有二心，若违此事，叫我天打五雷轰，死无全尸，人神共弃。我等与黄天谷同生共死，若有违逆，人神共弃。胡兄弟，请起。请起。诸位，今日胡八脸兄弟和他的弟兄们用行动证明了他们的诚意。从今天起，他们就是我们黄天谷的兄弟。我宣布，任命胡八磊为黄天人氏副统领，4位仅在王武之下。他的部下全部编入力士队，与原有弟兄一视同仁，同训练，同吃饭，同打仗。谢先师信任，我胡三这条命以后就是先师的，就是黄天谷的。诸位，今日我们在此歃血为盟，
古有诸侯盟于柯下，曰以信；有壮士盟于桃园，义以生。今日我们盟于黄天谷，不为称霸，不为封侯，只为在这乱世之中求一条活路。请大家依次上前，饮下这碗盟誓之水，共事遵守古规，互助共生，抵御外敌。若有违此事，天人共戮。我林默在此立誓，与黄天谷共存亡。我王武愿效死力，老朽这条命也拼了。胡八脸在此，有死无生。你说这些人真的能信吗？他们以前可是打家劫舍的土匪啊！谁知道呢？老东西，可扣到你爷爷头上了。老子拼命的时候，你还在窝棚里哆嗦呢。这点鸟食，塞牙缝都不够。你放肆！规矩就是规矩，狗屁规矩！老子只知道谁拳头大谁吃饱饭。干什么？因何喧哗？这老东西克扣我粮食，分配并无不公。你质疑长者，动手推搡，已触犯古规第7条，不敬尊长，扰乱秩序。按规当罚3日口粮，清扫茅厕3日。凭什么？就为这点小事，老子不服！规矩就是规矩，服也得服，不服，你想试试？虎镇！丢人现眼的东西，老子的话都当放屁了！滚去受罚！管教不严，让二位见笑了。果然，光靠高压和惩罚，无法真正收服人心。先师，兄弟们也惯了，骤然受约束，难免不适。然无规矩不成方圆，黄天谷能存活至今，靠的不是匹夫之勇，而是众人同心，各司其职。先师，道理我懂，只是兄弟们提着脑袋干活，就图个痛快吃饱。现在这粮会有的，肉也会有的，但需循序渐进。眼下有一事，或可让兄弟们一展所长，亦能缓解谷中困境。何事？盐。王旭曾言有一条私盐小涝，然勘探时折了兄弟，险阻异常。胡头领和兄弟们皆是刀山火海闯过来的，不知可敢探此险路？若成，沿路畅通，谷中粮食肉类供给皆可改善。兄弟们亦是守宫，探路厮杀正是某家本行。先师放心，此事包在我身上，定给谷中探出一条活路来。先生，内患暂平，外敌何在？赵黑石、渡阿真人，还是其他？卦象纷乱，凶星照命，非止一方，有人在看，一直在看。谁在看？龙战于野，其血玄黄，天机已被遮蔽。龙战于野，天机遮蔽。总觉得好几双眼睛在暗中注视着黄天谷，赵黑石的报复，黄金主力的动向，还是其他更未知的势力？就靠你们了。先师，您说他们能顺利找到盐贩子吗？那条路那么险。胡八连走南闯北多年，经验丰富，他既然敢接这个差事，就有几分把握。我们能做的就是守好家，等他们回来。先师放心，隘口这边我亲自盯着，绝不会出任何差错。先师，第10天了，胡八脸他们还没回来。再等等，可能路上遇到什么事耽误了。可是我们给他们准备的干粮只够10天的呀。先师，第10天了，还是没有消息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那条路那么险，还有狼群和人熊，都慌什么？胡老大他既然自有天相，说不定明天就回来了。大家都回去干活，该干什么干什么。明天太阳升起之前，我会给大家一个说法。是我们的人，快放吊篮，接他上来！水！先师五哥，胡头领他们死了，都死了。怎么回事？慢慢说。路是有的，很险，过了狼谷，快到那4岩寨子了。可是我
们遇到了人熊，不是熊，是人，穿着兽皮，比熊还壮，刀枪不入。虎头领砍了他一刀，直冒眼睛，他一把就被撕碎了。他们从山里冲出来，好多，见人就杀，吃人，他们吃人。虎头领带我们断后，让我跑，回来报信儿。原来人熊是真的，如此恐怖。他们好像是跟着我们从黑石寨那边就跟上了，一直跟着。踏路队几乎全军覆没，四岩之路被恐怖的人熊阻断。更可怕的是石头最后那句话，从黑石寨那边就跟上了。是巧合，还是赵黑石或者那渡恶真人这些恐怖的人熊？加强戒备，所有方向加倍警惕。龙战于野，奇血玄黄，这人熊便是那搅动玄黄之血的恶龙吗？还是说这只是更大灾难的前奏？还是没人。仙师，我们昨天就来过了，这里已经空了3天了，卜者好像又走了，什么东西都没留下。仙师，还是没找到卜者吗？又消失了，和上次一样，人间蒸发。唉，这卜师也是神出鬼没，偏偏在这个时候找不到人。没事，让王我再加强下巡逻，特别是晚上，不能有任何松懈。我这就去说。李郎中，快开门，出事了！怎么了？大半夜的，我们部落的几个孩子下午在下游浅滩玩水，回来就都不对劲了，上吐下泻的，还浑身发冷。快带我去看看。仙师，李郎中，您可来了，快救救孩子们！怎么回事？喝了药一点用都没有，他们烧得更厉害了，还拉个不停，都脱水了。最小的那个丫头已经昏迷不醒了。仙师，李郎中，我家媳妇儿也病了，和孩子们一样上吐下泻的。我家婆婆也是，还有隔壁的二丫，他们昨天都在下游洗衣服来着。怎么会这样？一下子这么多人都病了。仙师，不是疫病，是毒，有人在水里下了毒。下毒？确定？确定。症状虽似寒症，但脉象急促而乱，舌苔发黑，呕吐物中有极淡的苦杏仁味，应是某种矿物剧毒，投入溪中，虽被大量流水稀释，毒性大减，不足以致命，但足以让饮用中下游者重病。若非发现及时，孩子们怕是在赖以生存的水源里。这不是外敌入侵，这是来自内部的罕见、阴毒、卑劣。目标是毫无反抗能力的妇孺。是谁？是对谷中规矩不满，怀恨在心，岩部落的敌人，还是早就去混入谷中的细作，赵黑石的人，或者那神秘渡恶真人的案子？立刻封锁消息，对外只说是误食了毒菇，统一口径。李郎中，全力救治病患，所需药材优先供应。王旭，立刻暗中排查所有近日接近过下游水源的可疑人员。王武，加强内部巡逻，尤其是水源地附近，发现任何行迹可疑者，立即拿下。仙师还是没有头绪，我把下游的水、泥土、水草都取样查了个遍，甚至连孩子们玩过的石头都化验了，就是找不到毒物的来源。这毒太奇怪了，无色无味，发作又快。我也查了所有最近去过下游浅滩的人，挨个盘问了一遍，没有发现任何可疑之处。每个人都有不在场证明，而且互相可以作证。这可怎么办啊？现在大家都不敢靠近下游了，连洗衣服都只能跑到上游老远的地方。已经有3个孩子没挺过去，再查不出是谁干的，还不知道会出什么事儿。再查，把范围扩大，所有最近半个月内经过谷的陌生人，还有和外界有过接触的人，一个都不能放过。换岗了，老李，你可以回去睡觉了。老李，你在哪儿？来人啊！出事了！粮仓出事了！和之前那些人的症状一模一样，也是手下就高闹出。封锁整个粮仓，不许任何人靠近，检查所有粮食。王大哥，仙师，你看这块肉干不对劲，颜色发黑，还有一股怪味儿。没错，就是这个，上面有毒。我的天，有人在粮仓里投毒，这要是没发现，全谷的人都得被毒死啊！粮仓位置隐蔽，而且我们的换岗时间只有核心几个人知道，外人根本不可能摸进来，还能准确地找到肉干存放的地方。内奸，一定有内奸。肯定是他们干的。
他们以前就是土匪，心狠手辣，什么事儿做不出来。就是，说不定他们早就和外面的官兵勾结好了，想里应外合灭了黄天谷。放屁！我们老大都发了血誓了，和黄天谷同生共死，你们别血口喷人。谁知道你们发的誓算不数？说不定就是你们故意演的一场戏。我看你是找打！都给我住手！现在是什么时候？敌人还没打进来，我们自己人先打起来了，是不是正合了内奸的意？没用的东西，还不给我滚回去！二哥，他们闭嘴！再敢惹事，我废了你！哼！明枪易躲，暗箭难防啊！卜者说的内外皆敌，原来是这个意思。仙师，怎么了？我有话想单独跟你说。关于内奸的事，我好像发现了一点线索。此次中毒者，包括粮仓守卫，皆是最早一批跟随仙师的老人，或是岩部落的族人，而后来者，尤其是胡头领部下，竟无一人中毒。你的意思是，这目标明确，并非无差别伤人，更像是在清除老人，挑拨离间。其目的或许不是立刻多少人，而是要瓦解谷中人心，为外部攻击创造条件。好毒辣的计策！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内奸的目的就不是简单的破坏，而是里应外合，彻底摧毁黄天谷。会是谁？可能是早已混入我等之中的其他人。仙师可还记得，我们收留的流民来历并非个个清晰。仙师，王先生，阿木醒了，他好像看到了什么。昨夜子时前后，我好像听到粮仓后面有动静，就过去查看，好像看到一个黑影，很瘦小，动作很快。我刚想喊，就闻到一股怪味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难道是他？大雄，如果他真是内奸，那黄天谷从一开始就在他眼皮底下。立刻去找那个捕人！敌暗我明，内忧外患，这黄天谷竟已危机四伏到如此地步了吗？必须把他揪出来！粮仓被袭，兄弟中毒，这是触了我的逆鳞。但他现在消失了，如同鬼魅，我们如何去找？他既然费尽心机布下此局，绝不会就此罢手。只是开始，意在挑拨离间，让我们自乱阵脚。他必定还有后手，或许就在等外部攻击的信号。王霄兄说的对，他现在隐藏起来，我们盲目搜寻反而打草惊蛇，不如将计就计。将计就计？他不是想制造混乱，等外部攻击吗？那我们就给他一场混乱。假消息了！仙师病倒了，旧伤复发。李尚一摇头，肯定是仙师不行了。都散开，别聚在一起。仙师，大事不好了！救治中毒者的那味关键药材青草配的辅药，马上就要用尽了。怎么会这么快？这次中毒的人太多了，用量比预想的大了3倍。再不去采，后面再有病人就只能等死了。我知道谷外北边那座断魂崖的背阴处有，就是路太险了，平时没人敢去。人命关天，不能耽误。你们2个立刻收拾东西，护送李郎中出谷去断魂崖采药。可是王大哥，我们2个是专门负责看守隘口主哨的呀，我们走了，隘口那边就空了。什么空了？我会让胡扎头的人暂时顶2个时辰，救人要紧，快去！出了差错，我唯你们是问。是，王大哥。果然是你。
们怎么识破你的？你的戏演得很好，可惜太心急了。你的目标太过刻意，反而暴露了你的目的并非杀人，而是为外部攻击制造条件。你自以为得计，却不知我等早已布下天罗地网，只等你自投罗网。哼！成王败寇，要杀便杀。地宫将军和渡恶真人必会为我报仇，踏平你这小小鬼谷。渡恶真人，果然是他派你来的。赵黑石也是你们的人。告诉你也无妨，赵寨主早已投降真人，此次不过是配合老子行事，只可惜没能亲眼看到你们内乱火拼，被真人大军一举歼灭。哈哈，怕了吧？真人法驾已至黑石寨，明日日出之时，便是尔等灰飞烟灭之刻。老子不过先走一步，在下面等你们。最后一丝侥幸破灭，最大的危机并非内奸，而是内奸背后那即将到来的真正的雷霆一击。渡恶真人亲至，大军压境。你那些预言，那些卦象，是真是假？真又如何，假又如何？卦象不过是工具。老子说凶便是凶，说吉便是吉。这乱世渔夫，谁不迷信天性？略施小计，便将你们玩弄于股掌之间。有一卦，或许是真的。龙战于野，其血玄黄，只是这血未必是我黄天谷的血。将他带下去，严加看管。王五，立刻召集所有力士和能战之人。王须、孙老、傅柔准备应急物资，我们准备迎战。得令。装神弄鬼！黄天谷的渔民们，尔等受妖道蛊惑，对抗天兵，罪该万死。然上天有好生之德，地宫将军慈悲，真人我亦不忍见尔等尽数化为齑粉。放下兵器，跪地投降，交出妖道林墨，真人可饶尔等不死，甚至引尔等皈依黄天正法，共享太平。要战便战，啰嗦什么？对方并不急于强攻，而是要瓦解我们的斗志。冥顽不灵。顺天者昌，逆天者亡。有法，我中剑！准备迎敌！不能这样下去，士气一旦崩溃，隘口必失，必须做点什么，必须对抗这邪法。可是怎么办？我只有白粥，难道用粥泼他们吗？不对，我的能力似乎能回应强烈的意念。那次之障外的青州，或许可以。城主，我们只是想活下去，我们有什么错？黄天要我！黄天立！黄天立！放！黄天立！不出去我打！难道真要亡于此地？那几缕豆子，黄天二字，它不该是那种席卷天下、尸山血海的狂想，也不该是这种蛊惑人心、操纵生命的邪法。黄天是让卑微者活下去的土地，让生命能扎根，让豆子能发芽的那片土地，是绝望中的一点念想，是黑暗中的一粒微光，是活下去的权利。以此豆为器，以此骨为凭，愿我黄天后土载物，生生不息。地龙翻身！死！
杀下去，击溃他们！黄天谷守住了。先师，我们守住了，守住了。可代价是什么？黄天市战死19人，重伤残废者5人，还能站立的不足10人。连部落战士死7人，普通青壮古民死11人。妇孺在混乱中也死了3人。先师，那些人怎么处置？杀了数十条人命，放了恐疑后患。收留粮食从何而来？他们大多也是被蛊惑、被裹挟的可怜人，皆是苦命人。愿留下者，须歃血盟誓，守我古规，与我等一同劳作，不得有误。若有异动，格杀无论。不愿者，收缴兵器，驱出山谷，自生自灭。妖道，你用的什么邪法？与你何干？赵黑师逃了，你的大军灰飞烟灭。现在告诉我，张宝主力何在？仁雄又是怎么回事？你说出来，我可让你死得痛快些。想知道，偏不告诉你，你们都得死！地宫将军大军不日几步，还有那些山鬼，他们会找到这里，吃掉你们所有人。我在下面等你们。这些豆苗是因我而生，还是这黄天谷的土地本就他们驱散了邪法，但也吸走了生命力？那些软倒的信徒，并非完全因为邪法被迫，或许也被这些豆苗汲取了生机。是恩赐，还是诅咒？胡八脸他们死了，死在山外，尸骨无存，很多人死了，埋骨于此，但还有人活着。豆苗还在生长，清点所有存粮、工具、人手，重新编制队伍，能战者与劳力合并，轮流守隘劳作。这些豆苗暂且保留，观察其性。李郎中，尤其注意是否对人畜有害。从明日起，所有们要在冬天到来之前开垦出更多的田，储备更多的食物，打造更多的武器。黄天谷还在。代价惨重，前路未卜。先师，都统计完了，掩埋了同矛，清理了战场，又收编了投降的47人。现在谷里能下床活动的，一共189人。壮劳力呢？算上能勉强干点轻活的妇孺，加起来都不到120。这次仗打得太惨了，好多能干的小伙子都没了。存粮呢？先师，情况很不好。上次从官兵那里缴获的3车干粮早就吃干净了。我们原本攒的那点野果、块糖和肉干，本来还能撑1个月，现在多了47张嘴，几天就见底儿了。现在粮仓里真的是空了，1粒多余的粮食都没有了。法师不是无限的，我每天能变出的量是有限的。从今天起，每日法师的量再减3成，每人每天只能领2碗稀粥，仅够吊着命不被。先师，这怎么行？力士们还要训练，还要加固隘口，老百姓还要开垦土地、砍柴过冬，每天2碗稀粥根本撑不住啊！我知道，但没有别的办法了。必须在下雪前储备足够过冬的粮食和柴火，还要加固窝棚、缝制冬衣。心降者人心未复，需以工代管，将其打散编入各组，由老人带领，严加看管。似有微毒，能损人精神元气，而非致命，有问入药，或可入药，用以镇防止痛，但绝不可食用。这些豆苗当日是如何驱散邪法的？他们吸取的难道真是人的精力或狂乱？打死这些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没有我们收留，你们早饿死在外面了。凭什么我们累死累活养着这群废物？谁稀罕你们这口粥？要不是没出去，整天干活还吃不饱，当我们是牲口吗？都给我住手！先师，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粮食不够，人心不稳，外面还有张拔大军和山鬼的。冬天一到，不用敌人来攻，我们自己就得冻死饿死。要是胡炸瑞他们在，或许还能出去想想办法。内忧外患，守在治内。当下之际，唯有开源节流2策并行，即进一步严格口粮配给，优先保障劳力和守卫。开源
恐惧收为大型野兽或采集过冬山货，或寻找那私盐小道的其他入口，哪怕只能换回少许粮食不赔。我去，我带一队最精炼的人，不走远，就在附近山林狩猎。若能打到大家伙，肉可食，皮可御寒。让我进去，我要见仙师。我有办法，我知道哪里有过冬的粮食。何事喧哗？让他进来。仙师，诸位头领，我知道一个地方，就在这山谷往西30里的老林子里，有一处废弃的山神庙。早年我随爹娘逃荒路过，在那里避过雨。那庙底下有个地窖，里面好像藏着粮食，是以前庙里和尚藏的。我们当时饿极了，也没敢多动，只拿了一点。地窖藏粮，此话当真？千真万确。那地方很隐蔽，入口被塌了的石头半埋着，一般人找不到。我记得路。仙师，我带人跟他去。若真有粮食，我黄天谷或可度过此冬。那地方附近可有异常？你可曾听说过山鬼出没？山鬼？没听说过。那地方就是偏，路难走，倒没听说有什么怪物，都是好多年前的事了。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，需多做准备，速去速回。好，王五，你挑选5名最得力的好手，带上武器和绳索。芸娘，烦你带路。记住，此行只为探明情况，若有粮食，先取少量带回，确认无误再2次搬运。若遇任何危险，立刻撤，保全自身为要。是。仙师，昨日芸娘提及那山神庙，属下后来细想，总觉得有些不安。哦，有何不妥？属下早年行医，曾听一游方僧提及，西边深山确有一处古庙，但并非什么善地。炼邪丹遭了反噬，怨气凝聚不散，山民都叫它鬼庙。鬼庙、邪丹、怨气，芸娘只说是废弃避雨，可没提这些，是芸娘不知情，还是她刻意隐瞒？此事还有谁知道？人言，只是昨夜想起，心中难安，特来禀报仙师。做得对，此事暂且保密，我自有计较。仙师，若真如此，王五他们此行恐是凶多吉少。那芸娘，立刻派人追上他们。山神庙！山神庙是陷阱！果然是陷阱。芸娘，她竟然是奸细，她用她丈夫的死和编造的故事骗了所有人。我要宰了那个骗子！站住！现在杀他有什么用？怎么办？派人去救，来不及了。30里山路，等赶到，一切早已结束，很可能救兵也会陷入重围。不救，眼睁睁看着王五和5名最忠诚得力的手把手下送死。仙师，你看，是官兵还是黄金？屋漏偏逢连夜雨，内有奸细未除，外有伏兵陷阱，现在又有大军压境。仙师，他中了毒，和之前粮仓的迹象类似。内奸不止芸娘一个。王旭，你立刻带人控制住芸娘，但先不要杀她，严加审讯，问出她知道的一切，尤其是关于山鬼和赵黑师的布置。孙老、李郎中，组织所有妇孺和老弱，立刻转移到后山那个最隐蔽的洞穴，带上所有能带的粮食和物资，其余所有能拿动武器的人，全部上隘口，准备死战。兄弟，对不住，我必须先守住这个家。敲响警钟，黄天谷死战！一息东面！红金帮里面打起来了！是内焰，早就暗藏在降兵里，内外夹击，隘口守不住了。王岁，带你的人去镇乱，这里我顶着。仙师保重。放箭！就要结束了吗？所有的努力，所有的挣扎，最终还是逃不过覆灭的命运吗？
山鬼，仙师，坚持住，援兵到了！援兵，山鬼竟是援兵！放箭，快放箭！怪物，他们是怪物！黄天谷，杀！刘当家，仙师，我们回来了。王武，你们这是怎么回事？我们跟着芸娘前往所谓的山神庙，一路无事，直到接近那处却存在的废弃庙宇时，芸娘突然借口小喜脱离队伍。山鬼、土匪，帮助！原来山鬼并非同族一体，存有派系之分。这些出手相助的，似乎是对抗那些被邪法控制的同类的。多谢元首之恩。山鬼为何相助？那个手势意味着什么？被渡恶真人控制的山鬼又是怎么回事？卜者与这些山鬼是否有联系？还有西面那片更深、更神秘的群山，究竟藏着什么？仙师，赵黑山嘴硬，只求速死，但那云宁招说，他确实是赵黑氏早就安插进来的棋子，祈福战死也是赵黑氏故意设计，为了让他更能曲线于我们。山神庙埋伏，内部煽动叛乱，都是赵黑氏和那渡恶真人计划好的，目的就是彻底铲除我们，夺取山谷，并找到某些什么东西，他也不知道具体。渡恶真人对那种子极为看重，只隐约听赵黑师提过，似乎是什么古代遗留下来的种子，就在这山谷某处。渡恶真人对那种子极为看重。种子？难道这黄天谷真的藏着什么秘密？还有，芸娘透露，渡恶真人似乎并未离开太远，就在黑石寨附近养伤。张宝大军可能真的在北上途中。召集所有人，我们有很多事要做。仙师，清点完了，能战者算上伤势较重的，不足40人。粮食，即便算上收获土匪的那些，也仅够全谷半月之需。盐又快没了。新降者中参与叛乱者17人，已处决，剩余30人，如何处置？一视同仁，告诉他们，这是最后一次机会，守规矩便是黄天谷的人，再生一心，格杀勿掠，将他们打散，编入劳作队，由你亲自盯着。是。王武那边，绿郎中用了药，能否熬过，看天命。带我去看看仓库，从今日起，口粮再减2成。仙师，大家刚经历恶战，又受伤又受累，再减口粮，怕是什么？怕撑不住，怕倒下。看看我们脚下，看看我们身边倒下的兄弟，我们撑住了敌人的刀枪，撑住了内奸的背叛，难道撑不住这几口粮食吗？吃不饱会死，但守不住这里，我们所有人，包括老人和孩子，都会死。要想活下去，就得比谁都狠，对自己狠。盐，王遂，带我去看看赵黑师和芸娘的随身物品。经言、符号，线索似乎又联系起来了。赵黑师有来自外界的经验，证明他们确实有稳定的补给渠道。收好，这盐关键时刻再用，这符号记住它。铜袍战木，其家眷古养，幼有所育，老有所终。叛谷投敌者，虽远必诛。天下共击之。黄天谷还没完，死了的人用命保住了这里，活着的人就得把他们的份儿一起活下去。从明天起，所有人，包括我，包括伤者，只要还能动，就给我去开荒，去砍柴，去狩猎，去织布。我们要在冬天大雪封山之前，让仓库堆满粮食，让窝棚不透寒风，让每个人身上有棉衣。我们可能还会死，但绝不能死在恶和冻上。都听明白了没有？明白了。山鬼为何相助？那个手势，那神秘的符号，还有卜者，他究竟是谁？是敌是友？他
他现在又在何处？不过现在最重要的不是探究谜底，而是活下去，积蓄力量，直到有一天能够走出这片山谷，去主动寻找答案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，只能被动的等待命运下一次的捶打。冬天终究还是来了。现在只有在有人出现严重虚脱时，才能取出极少盐化水服用，每一粒盐都关乎性命。王旭，你每日工作就是巡视，严格执行口粮配递和劳作分工，偷懒、私藏甚至多拿1根柴火都会受到严惩。非常时期，只能用非常手段。是。小心！西面有吃的，要走，但要小心。这是山药，好多好多啊！意思是西面有大量的这种食物。快回去！他到底想说什么？他在示警，还是在指引？西面有食物，但也有巨大的危险。他为何要帮我们？他到底属于哪一方？确实山药，也叫土芋，能吃顶饿。但这季节地表根本地下找不到，除非能找到他们和更深处未知区域的方向。先是卜者之言，不可全信。粮食危机迫在眉睫，任何一点希望都无比珍贵，但不赦的行为太过诡异，难以信任。王旭，你怎么看？卜者此人敌友难辨，但其行为似乎总有深意。此次示警，宁可信其有，或可派一支极精健的小队，由熟悉山林的老手带领，前往西面边缘谨慎探查，绝不深入，以确认是否有此类食物来源。同时，谷中需加强戒备，以防调虎离山。就这么办。你带着2名同样精于追踪和隐藏的族人，前往西面进行为期2天的极限侦查。你们的任务不是采集，仅仅是确认卜哲所言的真伪和危险程度。明白。卜哲的再次出现，究竟是生存的转机，还是另一个更深陷阱的开始？黄天谷的这个冬天，注定了不会平静。是山鹰他们回来了！怎么样？发现了什么？其实有，真的有很多。就在黑风涧过去一点的背风坡，一片地被拱开了，下面全是这种土芋，多得像做梦一样。粮食，真的有大量的粮食，但是有看守，不是山鬼，是别的东西很多，像巨大的披着硬毛的野猪，獠牙有这么长，凶得很。看不清，雪大，但感觉至少10几头，可能更多。他们好像就住在那片土芋地下面的洞穴里。10几头甚至更多的大型凶兽，黄天谷现在全部能战之力加起来，恐怕也不够他们一次冲锋的。辛苦了，你们立了大功，先下去好好休息治伤。先师，这看得见吃不着，更折磨人啊！硬抢肯定不行，我们耗不起任何人命，或许可以智取。如何智取？用陷阱。那种体型的猛兽，寻常陷阱恐怕无用。用火攻，雪地难以燃起大火，且极易暴露我们自己，引来其他危险。山鹰说，那些巨兽是看守，他们住在土域地下的洞穴里。他是这么说的。他们以土域为食，应是如此，否则为何聚集在那里？如果我们不与之争抢地上的，而是分享呢？分享？那些土窑如此之多，巨兽定然吃不完。我们只需取用少量，或许不会激怒他们，甚至我们可以用别的什么东西交换。交换？我们有什么东西能跟那些牲畜交换？盐。野兽皆喜盐味，我们的精盐无比珍贵，但若能用极少一点，涂抹在某些离兽穴的地方，吸引部分巨兽离开片刻，我们或许就有机会快速挖取一些土域离开。值得一试，但必须计划征集、人选、路线、时机、撤退方案，缺一不可。而且，只能取用少量，绝不可贪心。一会儿你们就用这个，
记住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仙师放心，我们一定活着回来。回来了，他们回来了！成功了，仙师，我们成功了。那岩真的有用，几头最大的家伙被引开了。我们只有不到1炷香的时间，拼了命的挖，刚撤出来就听到后面兽吼连天，吓死人了。好，你们立了大功。这是我们从一个塌陷的坑边挖的，当时太急。注意，塌陷的坑？什么样的坑？就是黑风剑王里的一处背风坡，地势很怪，像是塌陷过。挖的时候感觉下面很空，还有冷冻风往上冒。黑风剑，巨兽巢穴，红色的土，金属碎片。卜者指引的食物来源下方，似乎还藏着别的什么东西。这一次的收获带来的不仅仅是食物，似乎还有新的谜团。这红土非本地所见，倒像是深埋地下多年，或是经过烈火煅烧后的土质。碎片呈灰黑色，边缘不规则，质地坚硬，表面有奇怪的腐蚀痕迹，却又能看出极其响微的人工锻造的纹理，非铁非铜，如此细小却如此坚硬，不似寻常兵器或农具碎片。那地方，黑风剑王里的背风坡，地势很怪，像是塌陷过。我们挖的时候感觉下面很空，还有冷风往上冒。塌陷，地下空洞，冷风，这底下难道藏着什么？这碎片，它们来自何处？蕴藏着什么？是幻觉，还是这碎片残留的某种记忆？仙师，没事。此事暂且保密，不得外传。你们发现之地也绝不可再对他人提起，包括其他族人。王旭，你博闻神系，可能从古籍杂谈中寻得类似红土或金属的记载。属下尽力，但恐希望渺茫。此类事物闻所未闻。仙师，负责看守赵黑师的人报告，赵黑师近日有些异常。异常？不再像之前那样吵闹求死，反而变得很安静。时常侧耳这种听着外面的风雪声，嘴里似乎念念有词，像是在计算着什么。而且他桃而如意的笑容。计算？赵黑师这种地头蛇，对当地的七山川地形极其熟悉。他在计算什么？风雪还是别的？加强看守，是，绝不能让他有机会作乱。还有一事，属下近日整理从云娘处缴获的物品，那根铁簪上的符号，属下似乎在一本极其古老的关于山川地理的残卷中看到过类似。怎么说？那残卷年代久远，与旧不相，只提及某些深山大泽之中存在古老的守密之族，他们信奉某种非神非鬼的磐石之力，会用特殊的符号标记与地脉相连之处，但记载模糊，且守密之族早已被视为传说，不知所踪。守密之族，磐石之力，地脉相连。来了，他们来了，听到了吗？地龙翻身，鬼门关开，你们完了，黄天谷完了，谁都跑不了。那似乎是东南方向，并非西面山鬼的领地。今晚轮流在土地庙值守，有任何变动随时禀报。幻听？不对，是真的哭声。我出去看看。不行，风雪未平，外面情况不明，太危险。可能是陷阱，敌人想诱我们出去。或许是附近山民逃难，遭遇不测，乱世之中，一子儿时都不稀奇。一个被遗弃在雪原的婴儿，似乎也并非完全不可能。王五，你尚未好，守在这里。王潇，点5个人，带上绳索、火把、武器，跟我出去。是。打开隘口小门，用绳子互相拴住腰，绝不可分散。一旦有异动，立刻退回，跟紧我。仙师找不到。或许真的只是幻觉，或是陷阱已经失效。退，快退回去！兽皮很旧，但立制工艺尚可，是附近山民常用的那种。那符号
与芸娘铁簪上的符号，以及我在古籍残卷中看到的守密之族符号几乎一模一样。这根本不是意外，这是一个精心策划的、充满恶毒暗示的馈赠。不像，山鬼若报复，只会直接冲杀。此举更像是一种仪式，或者是一种我们无法理解的沟通方式。他们想通过这种方式传递某种信息。沟通，用这些来沟通。难道这黄天谷，或者说这片土地的下方，真的存在着一个不为人知的古老的秘密？而这个秘密，正吸引着，也牵扯着多方势力。渡我真人在找他，赵黑是知道的，山鬼可能与他有关。而现在，这个守密之族也用这种极端的方式发出了他们的信号。他们想表达什么？警告我们离开，还是别的？那婴儿又是谁？那断指的主人是谁？为何要采用如此惨烈的方式？李郎中，能看出这婴儿和断指死了多久了吗？婴儿应在2日内冻毙，至少断了几十年以上了。来了吧，找个地方好好安葬这孩子。至于那截手指，一并埋了。今日之事，所有人不得对外泄露半个字，违令者严惩不贷。仙师，此事太过蹊跷诡异，恐非吉兆，是否要加强谷内侦查，尤其夜间？不仅要加强巡查，还需立刻审讯赵黑师和芸娘，他们定然知道些什么。特别是赵黑师昨日的狂笑，绝非无故放肆。非常之时，需用非常手段。仙师，赵黑师他死了。怎么死的？就那么死了。刚才还好好的，突然就开始抽搐，眼睛瞪得老大，嘴里冒着黑沫子，没几下就没气儿了，像是中了剧毒。中毒？在严加看管之下，如何中的毒？是藏在牙里的毒囊，他是自己咬破毒囊自尽的。芸娘，还有芸娘！来了，又来了，躲不掉的，地下的要醒了，诅咒，那是诅咒。仙师，都3更天了，您还没歇着？再看看，这些东西太奇怪了，越看越觉得不对劲。您都连续熬了3个通宵了。昨天李郎中过来给您诊脉，说您气血虚的厉害，再这样熬下去，身体会垮的。知道了，放着吧。不是幻觉，地底下真的有东西。怎么了？你们没听到什么声音？没感觉到地面震动？没有啊，仙师，只有风声。只有他听到了，只有他感觉到了，是幻觉，还是……咦，好像地底下是有点什么声音，像是老鼠打洞。好像是有点。这能量与我之前关注的生存意念截然不同，更加原始，更加冰冷，带着一种亘古不变的存在感。这是磐石之力。地底的低语并非幻觉，西山地下的古老秘密正在浮出线索。有什么东西真的正在黄天谷的下方苏醒。或许这黄天谷最大的秘密和力量从来不在外面，而在脚下。王五，立刻叫醒王旭、李郎中、陈老丈，还有山鹰，要快！召集一队绝对可靠、嘴巴最严的人，带上所有能用的挖掘工具，要快！我怀疑，我们一直寻找的答案，甚至渡恶真人寻找的种子，可能就在这谷中地下。哇！我们必须挖开看。那里，我感觉那里的回应最强。动作轻点，先从这儿往下挖。仙师，是不是弄错了？这是绝非天然形成。这显然是一个机关，或者锁孔。可是，钥匙在哪里？快，去把芸娘那根簪子拿来。
我下去看看。仙师，不可！下面吉凶未卜，岂可轻易涉险？让我带人先下去查探。仙师乃一谷之主，万不可亲身犯险。此事蹊跷诡异，需从长计议。正因吉凶未露，我才必须下去。有些东西或许只有我能感知，能应对。我意已决，王武，你伤未愈，留守上面，若有异动，立刻接应。王叔，你带2人，随我一同下去。其余人守住入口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擅入，也绝不可让外人靠近。属下遵命。身份识别，请表明授权。身份识别，授权。权限碎片确认，临时访客权限授予。这里根本不是古代遗迹，这更像是一个被遗忘的、停滞了的生物实验室或某种微生基地。警告：能源水平临界，生态维持系统故障。系统故障。请授权者尽快前往核心控制区。这个似乎就是通往那里的钥匙。这不是道法，不是仙术，更不是任何我所知的古代文明能留下的遗迹。这是一种冰冷的、超越时代的，仿佛来自另一个世界的力量体系。仙师，这是阎罗殿还是？去还是退？退回去，关闭这扇门，当一切从未发生。继续在谷中过着朝不保夕、强敌环死的日子，还是向前，踏入这彻底的未知，去面对可能无法想象的危险，也可能抓住一线改变一切的契机。跟我来，保持警惕，不要触碰任何东西。这里曾经进行着某种生物改造，还是别的？警告：能源核心不稳定，泄漏风险。这就是能源核心，正在崩溃的核心。插入权限碎片，尝试稳定序列，否则核心熔毁倒计时。如果这玩意儿爆炸，整个黄天谷，甚至这片山脉，都可能被从地图上抹去。仙师！这里曾经遭遇过袭击，那些怪物是什么？警告：稳定失败，启动最终应急方案，所有剩余能源导入备用维生单元，激活磐石守卫协议。能源核心即将休眠，授权者能量声明已记录，优先保护。仙师，结束了，还是刚刚开始？磐石守卫协议，那是什么？还有，能量身后已记录，优先保护。我们上去。下面那是什么？上古洞府，藏着我们仙人留下的某种磐石之力的根基。但这根基受损严重，力量正在流失。方才的震动和声响便是其不稳的征兆。那可如何是好？根基不稳，是否会塌陷波及我等？短期内应无大碍，但其力外泄，恐已引起外界注意。从今日起，此地列为最高禁地，加派人手看守。没有我的命令，任何人不得靠近，更不得试图开启。把那洞口掩了，不要让任何人发现。那芸娘簪子上的符号，正是开启这洞府的钥匙之一。此事绝密，关乎我黄天谷存亡，任何人不得外泄。离席，戒备。上次山鬼相助的情景还历历在目，他们这次又来做什么？礼物回报，友好。山鬼的再次到来，绝非仅仅是送那么简单。他们必然也感知到了之前假设施的异常震动和能量波动，他们是在表达善意，也是在试探。多谢厚礼，黄天谷铭记于心。东南很多坏人，要小心。东南，又是东南方向。
之前那诡异的号角声也是从东南而来。你们知道那些坏人是谁？看来山鬼与东南方向的某种势力是死敌。山鬼的警告和仇恨，地下设施最后的警示磐石守卫协议，还有赵黑石死前的狂笑地龙翻身鬼门开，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了东南方向。那里究竟正在发生什么？回去，从今天起，东南方向哨位加倍，日夜监视，所有人轮班备战。是。平静的日子要结束了，黄天谷的存亡战或许即将来临，而这一次，敌人可能远超之前的想象。东南到底有什么？赵黑石死前喊过地龙翻身，鬼门关开。余娘疯癫时也念叨，地下的要醒了，诅咒。如今这号角声又来自东南，山鬼对其恨之入骨。磐石守卫协议，难道这号角声与那所谓的协议启动有关？与那设施崩溃前试图激活的备用维生单元和守卫有关？而山鬼的世仇是否也源于此？无论如何，东南方向的局势已成定局，我们必须立刻做好准备。王旭，你博闻广记，可能从任何古籍传说中找到关于东南方向或是地龙、鬼门相关的记载，任何蛛丝马迹都可能有用。李郎中，你精通药时，能否常配置一针大规模使用的能让人虚弱或混乱的药物？属下尽力。若是敌军势大，或可出其不意。那奇异豆苗能吸收狂乱的特性，或许能加以利用。吸收了地下设施泄露的冰冷能量后，这锅似乎发生了一些变化，变得更加沉重，与脚下的大地联系似乎也更紧密。不知道有没有可能，现在能去感知东南方向的能量波动，或者调动那所谓的磐石之力。那磐石守卫协议似乎并未真激活，或者激活的条件远非我现在所能理解。虽然希望似乎渺茫，但准备必须竭尽全力。来了，好多怪物，还有旗，黄色的旗，怪物不是人，穿着刀枪不入，见人就杀。黄色的旗上面画着鬼脸。他们就在30里外，正在扎营，最迟明天就能到谷口。怪物，铁壳子，狙枪不入，黄色的鬼轮脸，额头上有一个角，好像是有，额头上有个独角，看着就邪门。独角鬼面旗，那是历史上张宝麾下一直以邪法蛊惑人心、作战极其疯狂的直系部队。渡尔真人，他果然和张宝大军勾结在了一起，或者说他本就是张宝的人，而他带来的恐怕不仅仅是普通的黄金兵。不管他带来什么，黄天谷寸步不让。那些穿着铁壳子刀枪不入的怪物，很可能就是他用邪法炮制出来的所谓黄金常侍。渡尔真人的邪法还远超想象。最后的迷雾被拨开，露出的却是更加狰狞的真相，终于露出了獠牙。兵临城下，明日即到。诸位，苍天已死，黄天当立，这话他们喊的，我们却不信。我们的黄天，不要尸山血海，不要改朝换代，只要脚下这块地，碗里这口粥，身边这些人，他们不给我们活路，那便战！为了黄天谷，死战！死战！黄巾军势大，连州郡官兵都屡战腐败，我们这区几百饥寒交迫的山民如何抵挡？不如趁夜弃谷逃亡，或干脆投降。投降？诸位可知居里广宗之事？黄巾所过之处，保皆破，其士卒尽土，不从者皆为齑粉。尔等以为我等在官府眼中是黄巾余孽，在那张宝眼中又会是什么？是可供驱下的袍毛，还是需要彻底清除的碍眼的冒牌货？唯有死战，方有一线生机。隘口险诱，我等据险而守，未必不能拖延时日。或许会有转机。转机？在这荒山野岭，能有什么转机？当务之急是稳定人心，加固防务，需立即明确赏罚，同仇敌忾。另需派死士趁夜前出，多方打探敌军虚实兵力，最好能寻机向外界求援。求援？向谁求援？官府视我等如贼寇，豪强自顾不暇。未必是官府豪强，别忘了西边的山鬼，他们与东南之敌似有世仇，或可借力。再者，黑石寨虽破，周边是否还有与赵黑石、刘当家有仇之势力？乱世之中，唯有利和，哪怕是一线希望，也需尝试。
山鬼部落空了，只剩老弱。他们说巨岩带走了所有战士，像是要去报仇。山鬼竟已先一步主动出击了，这或许是好事，分担压力，但也意味西面借兵之路已断。派往北面的猎人再无音讯，恐怕已是凶多吉少。这张宝麾下的精锐，显然比赵黑石、红帮之流难对付得多。是巨岩，他们竟然埋伏在那里，选择了黄巾军最松懈的时期发动了突袭。是妖术。连强悍的山鬼突袭都无功而返，反而损兵折兵。黄天谷还能守多久？黄天谷的最后一战，明日必将爆发，除了死战，已无他路。山鬼的败退彻底打标了任何侥幸依恋，今日唯有依靠自己。稳住，等近了再打，放箭！滚木60。是鬼面营的精锐，小心！顶住，绝不能让他们撞开！照这样下去，大门被破只是时间问题，哪怕只是弄出些滚烫的粥水泼下去也好。他似乎无法再轻易取出食物了，是因为吸收了地下那冰冷的能量而发生了改变。有法，是妖法！完了！机会杀！放火油！敌军虽退，但阵型未乱，主力犹在。今天挡住了，明天呢？后天呢？谷中箭矢将尽，滚木劣势也不多了，人手更是死伤惨重，还能撑多久？先师，刚才我们的人在清理战场时，从一个被砸死的黄金头目身上搜到了这个。左中郎将董卓齐都尉曹操波才被迫，官军在颍川取得了大胜。虽然援解不了荆轲，但这证明黄巾并非不可战胜，官军正在反击，而张宝主力在颍川受挫，或许意味着围攻黄天谷的这支偏军后援并不如想象中那么充足。兄弟们，看，官军在颍川大胜，黄巾贼首波才已被斩了，张宝自顾不暇，我们面前的只是孤军。守住！只要我们再守几天，援军必至。皇天佑我！还有啊！先师最多还能支撑3日，若是省着点儿，或许4日。盐早就没了。3日，那渡恶真人显然改变了策略，意图困死我们。颍川捷报固然振奋人心，但官军远在数百里之外。剿灭波才后是北上冀州攻打张衍兄弟，还是南下南阳，尚未可知。指望他们分兵来救这深山之中的小小山谷，无异于痴人说梦。希望正在被残酷现实抹灭。早知道是这等死法，不如当初降了。凭什么他们老人孩子还能分到点粥，我们就要饿着肚子守城？听说下面那些黄巾也是吃不上饭才造反的，说不定我能勉强用锅中残存的性质已变的能量，偶尔激发出一点点冰冷的精神力量震慑宵小，却无法变出粮食。难道黄天谷没有亡于刀兵，最终却要亡于内乱和激团？必须想办法弄到粮食。我带还能动的兄弟今夜摸下去，劫他的黄金粮营。不可，黄金必有防备，此举无意送死。况且即便成功，又能抢回多少？打草惊蛇，反招致更猛烈的报复。那怎么办？等着饿死，或者等着里面的人先哗变？要是能再找到一处山腰。先生，那个芸娘她好像清醒了一点，吵着要见您。带我去看看。芸娘，这个时候，粮食，我知道，还有一个地方有粮食。啊，哪里？在黑石寨，赵黑石的密教不在寨子里，在后山一个瀑布后面。他
这藏了不少粮食和盐，原本是准备应付官军或者吞并其他寨子用的。除了我，没人知道具体位置。巨大的诱惑，但风险同样巨大。要穿过黄巾军的包围圈，哪怕只是缝隙的缝隙，潜入敌阵的黑石寨后山。地图画出来。去还是不去？